那我们觉得二季度的话，这样一个数据的话呢，相对而言，全球还是非常的亮丽的。主要的原因是我们也采取了更为积极的财政跟货币政策，向经济呢输送了更多的资源，也对一些主要的这个经济主体，就是各种各样类型的这些企业，包括中小微企业呢，给了更多的这个支持，财政跟货币方面都有发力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使得整个的复工复产、产业链的积蓄以及服务业的这个修复呢，都出现了一些明显的上升的迹象。这其中呢，一个是由于我国在疫情防疫方面呢做得非常好，非常成功，整体呢从二季度以后呢，我们的生产生活呢就逐步走上正轨，就是复工复产呢逐步的恢复正常，再加上呢国家出台了一系列的政策来促进生产的发展，包括扶持中小企业，包括促进国内的这种消费，所以整体来看呢，我们觉得呢，我们国家经济这种发展的韧性非常强，GDP 数据呢应该是逐步走向正轨。